大家好，今天有一个重要事要补一下，讲讲这个打坐的姿势问题。这个事情呢，跟我有关系，所以我必须要出来澄清了，要弥补一下。就是我们一般认为这个打坐这个东西，坐着谁不会是吧？生下来你就会做啊，那一般我们都会这样认为。我这么多年来也是这样认为。那么直到什么时候开始改变这个想法呢？就是因为大概3年前吧，我开始发现我有坐骨神经痛的问题。当然可能也是因为当时在当时我们一起创办了一个禅林嘛，在那里我自己也是那个有点逞强吧，因为当时那个很多的中了我很多我参与的其中，除了工人之外，除了墨西哥人之外，那里面一个主要的劳力就是我自己的，所以有些东西我愿意自己去做，但是呢，那个板子太重了，是2个那个墨西哥那个工人真的很壮的那墨西哥工人，他抬的板子，我都不想去麻烦人家，我自己把它抬到那个桌上去。好，过了几天就开始出问题了。当时以为这个东西好像这个上网查一查，你按摩放松做一些拉伸然后呢，到后来就发现，不行，去找医生，医生又照那个 MRI 核磁共振，说你那个椎间盘那个突出了什么之类的，也去找那个矫正脊椎矫正师是吧？跟你去做那这个矫正师他们的水平呢也参差不齐，这个事情就时好时坏，时好时坏，就是这样。像有的晚上经常，它也不是那么痛，但是痛的呢，就让你觉得有东西在那，你就总是要想去活动，然后你活动呢，它就一晚上就过去了，所以这样晚上睡不好然后所以这过程中呢，持续的学习了很多关于这个到底什么原因呢？是骨盆前倾呢，还是有腰肌劳损呢？还是说这个什么叫膈髋那个关节那个不稳这个各种各样的原因都在试探所以这个东西也算我一个重新学习的一个过程嘛所以后来我在这个过程我就发现，就是说这个其中一个原因呢，那就是说你的核心肌群没有启动这个可能我发现跟我这个一直来的打坐姿势这个有问题有关系所以我把这个想法呢，就跟了当时我的一个教我这个姿势那个朋友就讲了，我说这个姿势不能这样做这样是有问题的。那么这个引起的也是这个关系开始扭转的一个原因吧所以这也是我为什么要出来解释这个事情的原因，就是说因为这种打坐的方法，这种坐姿曾经在我
帮他拍录像的时候放到互联网上去，然后这个录像呢，目前在这个油管上还是在国内，他们那个搬过去，在国内影响可能也比较大。这所谓的什么原始佛法那个三十二讲里面某一部分里面可能讲到，我是记得有在那讲啊，那个但是我记不清是哪一讲，我也懒得去翻了。所以你们看到了啊，原始佛法三十二讲，名字是谁就不说了啊，对吧？你们自己知道是谁。我讲这个事情呢，这个我也不怕人家不高兴，那这个是为了大家这个长远的利益啊，所以必须要讲。那么而且我也看到，当然这个方法可能也不是他发明出来，他可能也是看到是哪个外面人这样教的，所以他一想当然就觉得这个方法好就出来教了，所以就说这种打坐方法呢，如果你像一般就是你只是每天只做一下然后呢那个你也没有很认真去贯彻这块，它短期好像效果它的副效应可能不太容易这么明显，但是你长期这么认真去做的话，一定是有问题的啊。所以不管短期也好，长期也好，你这样的打坐方法都是会对身体造成一种损伤。那个不管短期你看得出来还好，还是看不出来也好，所以大家也不要觉得这个打坐这个东西很简单啊，或者说那个市面上哪个好像挺有名的，或者有拿过什么学位的啊，或者讲话滔滔不绝的，他就真的明白啊。所以我讲这个是我自己这个亲身实验的这个结果啊，也是一种经验教训吧。就是说呢，我们所以佛家讲无明啊，这个无明的含义，我发现这是越来越深的，很深的。那不光是我们对内在这个我们精神世界的了解不够多哪怕你有一定了解，你在打坐中你有精神的愉悦或者是禅那境里都很有一定的那种认知，有一点那个收获之后，你不一定对身体的那个认识就是足够的所以这个苦的原因呢，在心理世界上是有很多盲区盲点，所以我们要去解决。我告诉我们身体我们怎么样运动这个都是一个看起来简单，它也没有那么简单的一个事情所以呢，我就把我一些经验嘛，就是分享给大家。这个有些东西好事坏事真是很难讲的。这3年的这种病痛其实也是一件令人高兴的事情。这有些像佛经讲你的痛苦的经历苦它要么让你这个困惑，陷于困惑中，要么就是让你寻找解脱的那个出口。在经典上这样说的。所以说，如果你被表层的福报包围的好你意识不到这种你要去迫切解决一个问题，那从另一个角度来讲呢，可能就是你还不一定是好事，因为你没有这个刺激逼着你去突破你原来那个舒适区英文叫 comfort zone。
就觉得很自满，觉得我这样不错啊，我这个我身体很健康是吧？我不用去担心你们这些各样的问题是吧？但是往往就是有收获的人，一般都是你吃过苦头的人啊，你从那个苦水里面走出来啊，那样的经验呢，它只有它那个很特殊的那个价值啊。所以就是说，像打坐姿势这个问题啊，回到前面讲的，哎呀，打坐谁不会做的？做的就是坐着嘛，谁不会打坐是吧？含胸拔背是吧？那个那个放松是吧？这个那个，当我跟你讲了，你就觉得不一定有那么简单了啊。那有些听起来看起来那个听起来很似是而非的那个东西啊，它其实我跟你分析完之后，你就知道它是有害的。为什么有害？一开始你没留意的话，你就想当然就跟着去做了，开始效果也有的好处，但是坏处长期就出来了啊。我讲那种有坏处的打坐方法是什么样的？他是这样讲啊，这个讲得很好听啊，所以你们要留意这种教学方法。有些人把一个简单东西用很好听的话堆积起来，听起来很好听啊，但是效果不一定是好，甚至是有害的。所以这一点尤其大家要千万要小心这种东西啊。你看我跟你讲啊，我们的打坐呢但是怎么打坐啊？我们那个脊椎是吧？它有个自然的 S 型是吧？这个胸部这里是这样啊，这样往前一点呢，它腰部呢有一 S 型往后，然后骶椎呢又往前凸。我现在没有空去做那个，哎呀，那个动画，我有个截图啊，我看那个医生讲的这个截图啊，到我可以贴到视频上去大家看。它这个自然身体弯曲啊，胸椎的弯曲、腰椎弯曲、个骶椎的弯曲啊，它的呢，就说他说这个像个弹簧一样啊，我们这个脊椎像弹簧一样，是吧？所以你打坐呢打坐的那个要旨啊，要点就是你要尽量放松啊。那怎么放松呢？就像那个衣服架子一样啊，衣服架，你身体头部啊的重量啊，你的肩膀啊、内脏啊重量，全部都用这个是脊椎支撑的。所以呢，你就把那个就是要刻意的那个突出点你的那个腰部的生理弯曲是吧？这个弹簧这一根这个弯曲的这种能够让它有一个弹性是吧？让你把那个身体的重量全部压在这个腰椎的这个生理弯曲这里啊，这样的话，你就肌肉不用力就能支撑住你的身体了，完全靠着腰椎这个生理弯曲顶住这个身体的重量啊，这样你就能够很好的放松了啊，是吧？听起来很美妙是吧？好像这个脊椎吧，它是一个硬的东西，它像个弹簧一样，你可以压着它，靠着它，一个硬杆，一个铁杆啊。好，你就可以不管了，身体放松，有很好的打坐效果啊。哎，听起来是不错是吧？以前我每次打坐都是稍微把屁股往后，屁股撅起来一点点，然后把那个肚子稍微顶起来一点点，让腰椎那个身体弯曲啊，能够突出一点吧，可以把它吊出来，然后呢把肩膀抡起来啊，
像衣架展开，然后把这个重量就压到那个腰椎这个身体重心这里啊。好，这样的话你就可以像弹簧一样，可以随便这样每个晃动都可以。反正你的所谓的身体重量都由这个腰椎这个自然的身体弯曲给它撑住。你好，所有的肌肉都放开了，不要用力啊。好家伙，听起来很美妙，对吧？很合理，对不对？我今天为什么要讲呢？我是因为看到另外一个很有名的一个出家人啊，在香港他也在教这种方法差不多类似，就是主要的核心就是放松。但是它的坏处，就在我现在讲的你就明白了啊。你短时间的放松就像人这个人什么最舒服呢？就放松了。所以坐在沙发上我也不用力，我软软的就缩在那儿，是吧？哎呀，这最舒服，不用力最舒服。所以你稍微有点研究这个身体的疼痛啊，为什么有疼痛呢？就是因为呢，你的某些关键的肌肉啊，它失去用力之后，它不用力久了，它就会丧失它的力量丧失了力量之后呢，我们那个脊椎它不是说天然的它不是天然就是直线一条的，它是要通过那个不光是肌肉的用力而且是通过那个筋膜英文叫 ligament 呢，就包的这个脊椎的旁边那个筋膜，就连接那个骨头跟那个肌肉的那个白色那个部分那个地方它的稳固性还有和肌肉同时两个一起作用，它才那个形成个健康的一个牢固的一个支撑了。它不是天然就在那里的。你如果持续形成这样一种放松让它那个脊椎都不用力，就是让它瘫在那好像以为它天生可以让你随时这样压着的话，好家伙，它不用力，结果它就慢慢变弱，变弱了之后它就变得不稳定。不稳定之后呢，如果你再做一些比较重的那种活的时候，身体不平衡在用力的时候，那么你那个过度用力就可以使得这骨节它某一部分就被你的肌肉给拉脱出来，移位一点，有一点点移位，就会顶到旁边那个神经不是准确讲有些当然骨节可以说移位，有更准确的是讲是因为它那个骨节之间，它那个因为不平衡的那个压力也是因为你这个旁边的筋膜它软化之后它 hold 不住，保持不住那个腰椎间的那个合水就像一个那个缓冲垫一样的东西，它是一个软组织这样的东西。如果你的包裹它那个东西，包裹它的这个筋膜不够强壮的话，那如果它有些歪斜的话，那么这地方压力大的话，它那个河水就被挤从这边这个出口这里从这边这个出口这里就被挤压出来了，突出一个河水就那个鼓起来一个组织就顶到那个神经，也就造成你的坐骨神经痛了。所以这个脊椎那个骨节之间呢，外面的筋膜它那个健康，它那个力道它持续的营养水分的供应是重要的所以你打坐一直都是在你不是让它保持一个健康的用力的状态
而是说一味的放松，让它软哒哒的就这样随便就这样就瘸的好家伙，久了它就变得没有力的话，它就变得很松了。而我们核心部位的这个骨节、躯干，它一旦松开之后，你要想把它扭回来不是不可以，但是就很难。所以一般很多人就是觉得你这种坐骨神经痛或者腰椎间盘突出，那是没治了这辈子就是这样了，你想把它顶回去不可能了很多人连医生都这样讲所以这个问题是很麻烦的所以我讲这个打坐的这个朋友，你们一定要注意这个事情不要。你首先对打坐这个东西，得有一个系统完整的理解了解你才去打坐不是看起来很简单的东西，它不是那么简单了，也不要想当然，要认真去思考因为你要长期这样做的一个事情的话，它的后效应你要兼顾了，所以不要再去就给自己脑子里下一个指令说打坐就是纯的放松就是我要消除烦恼就是放松，不是这样子的尤其身体的部位，哪怕我们除非你躺在床上其实哪怕你躺在床上，你不用力，你以为你是不用力的，但是为什么晚上睡觉你会疼痛就是因为我们身体很多那个组织你以为你不用力，它实际潜在都在用力的。你睡觉的时候，你这里痛那里痛就是因为它某些地方不稳了，它那个比如说那个臀大肌，它力量不够了，或者是那个梨状肌力量不够，它拉不住那个它有些移位的话，那个身体就会抱紧了，这地方歪了那力量不够，那个它有些肌肉力量不够，另外的肌肉就要被大脑下指令，赶紧给拉把它稳住把这个关节稳住，不然的话就危险了。它大脑里面有这样一个程序要去防患于未然的。所以当某些身体部位不平衡、软弱的时候呢，其他的肌肉就会代偿，就是过度运作。过度运作就是很紧张，结果它可能拉到那个骨头的部位呢，就形成过度的压力，就会形成那个腰椎盘突出或者筋膜发炎就会刺激隐隐作痛所以你以为你睡觉不用力，那身体它可以说它是一个半活的一个生命它有一个 program， 有个程序在那里它在协调身体的那个肌肉在怎么用力的所以这种把佛法这个离苦得乐简单理解为放松的这种理论我就勉强跟他说有短期一点点的效应但是马上也有短期的坏处、负效应和长期的负效应在那一个健康的常识就是说，一个好的一个理论体系，它离苦得乐一定是说你一定是运动、用力跟放松互相协调、完美配合的一个结果它不是说单纯的放松的。所以你要打坐一定是那个你要保证你的那个核心肌群从胸口到这个腹部这个肌肉是一定要让它能感觉到是用力的是吧？不是一个适当用力不要过度紧张的这是用力跟放松一个互相妥协协调的一个结果不是纯粹放松。你要纯粹放松脊椎的话，
这样形成的那个麻烦，你很难去解决啊。所以呢，我呼吁你网上看到那个什么原始魔法什么32讲那个录像啊，是我去录的啊，但我已经呼吁他们拿下来，但是就没有回应嘛。所以你们这个听到这个信息，这个我就算是一个警告啊，你也可以分享给你的朋友，告诉他们啊，不要采用这种一味放松的这种打坐方法啊。尤其不要一味放松脊椎，以为脊椎就是能够无代价的那个，就让你整个身体重压的它是有代价的啊。所以你一定是你要打坐，一定是要适当是保持用力的，不是软塌塌的就全部瘫在那里的啊。而且一个坏的效果就是，当你这样软塌塌的压到这里的时候呢，你这个肚子肌肉在这，胸部到那个盆骨之间那个肌肉群啊，他们不用力之后呢，这个肚子就凸出来了，凸出来这个重力在前面啊，前面压这个身体啊，往前拖，那身体就有一个信号说，身体好像往前倒了，往前倒怎么办呢？本来这个工作是由腹部肌肉核心肌群啊，他们来用力把这个肚子这个内脏啊，把顶回去拉回去了啊，收缩回去，让它落在这个骨架这个重心这里。因为你这里不工作的，这里不工作的时候呢，那个腰大肌啊，背部的腰大肌，你看我贴那个图就知道，它是从腰部这里拉到那个盆骨后面去的，然后再绕到那个腿部大腿骨前面的，他在后面拼命就在那拉，拼命在那拉啊，所以就是说你前面这个不干活了，后面就干活干累死去，所以就造成腰肌劳损啊，这都是这种带来潜在的那个问题。那腰肌劳损久了就容易，它用力过度了，就把那个腰椎椎间盘容易就拉脱出来啊，或者说就是准确说甚至把那个河水里面那个因为压力过度的时候就把它挤出来了，顶到坐骨神经啊，所以它这种就身体的运作，那不是那么简单的一个事情啊，那打坐也不是这么简单的一个事情，你我们对身体的这个了解和照顾啊，你没有系统的知识在准备的话，你要去打坐，那好处不仅没有，以后你身体的疼痛也会把你这个你初期获得那种放松啊，那种愉悦感给抹掉啊，身体不舒服了，你的那种禅呐是很难建立起来的啊，所以呼吁大家就是互相转告啊，这个把这个视频的错误呢就给纠正过来。好，谢谢大家。